不得了了，神兽金刚与钢铁飞龙相比谁强谁弱。本期的专业来自于小伙伴火柴集团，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安排。咱们先说神兽金刚。神兽金刚在我的心里面感觉是这样的，超万个人觉得神兽金刚的合体设定还是很强的，但是比起钢铁飞龙的巨龙战甲终极六合体来说又差了那么一丢丢。另外，钢铁飞龙整体上很像机甲战士高达，神兽金刚呢更像是环太平洋里的机甲大怪兽。反正打怪兽的场面是真的很帅很哇塞。当然，神兽金刚与钢铁飞龙他们有一个共同点，他们都是因为保护地球而存在的高科技，专门针对外星人外星怪兽。咱们很难想象呀，外星人入侵地球这么多年了，如果没点高科技，估计地球都已经被摧毁了几百万次了。神兽金刚与钢铁飞龙都属于争议的一方，超万个人感觉应该打成平手，但是如果非要分出一个实力高下，怎么说呢，那就交给小伙伴们投票决定好了。觉得神兽金刚强无敌的把一打在公屏上，觉得钢铁飞龙 YYDS 的把二打在公屏上，觉得平手的把三打在公屏上。另外，小伙伴们想看什么内容直接评论区告诉我，下期视频题材完全有利分决定。感谢你们的合作，超文兽点，下期各位。